对美国的试探，我们叫针锋相对。你切台独的香肠，那我就切武统的大饼，最后切光了，咱们战场上见。各位网友大家好，欢迎来到包明说。这期的话题我们说的是统一台湾从来就是打与谈相辅相成。1月8号大陆海协会副会长在接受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专访的时候指出台湾问题越往后形势越复杂，战争的可能性是存在的，谈判的可能性也是存在的。那么这就充分的体现出了大陆在统一战略上的一个重要特征，那就是武力手段和和平手段运用的辩证统一。战争是政治的延续，是流血的政治，和平谈判同样是一种政治手段，他们都要服从于国家统一这个大的政治目标。所以呢，武力统一与和平谈判是相辅相成的。任何一场政治较量，谈谈打打，打打谈谈，都是很正常的事情。具体的台湾问题，在上个世纪80年代之前呢，两岸打的成分比较多，谈的成分几乎没有。这也是受到当时全球政治军事形势的影响。那时候的打并不是军事演习，而是真打，发生了多次空战、海战，大陆还经常要围剿台湾派遣过来的武装特务。进入80年代之后大陆进入了改革开放的时代，两岸关系缓和，打的成分就逐渐的淡化。虽然在此期间，大陆和台湾都举行了不少针对性的演习，但是再也没有发生过真的交火。即使从2020年开始，解放军的海空力量在台湾附近的空域和海域频繁的进行演习训练，也没有擦枪走火。应该说到目前为止，虽然两岸局势中可以嗅到浓浓的硝烟味道，但还是以核的成分为主要特征。那进入到2020年代，台湾海峡还能保持核的形势吗？或者说平静的局面还能维持多久？对这个问题我很不乐观。现在的台湾当局和台湾社会实在是太过分，太不把中华民族的大义放在眼里了，太不把大陆的利益放在眼里了，以为有了美国的撑腰就可以与大陆较劲，就可以与解放军较量。这确实是需要用强硬手段进行敲打，否则他们这些人在西方反华势力的怂恿下，指定要在叛国卖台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在打与谈的问题上，台湾当局是不愿意也不敢以史为鉴的，因为现在的台独这伙人既不愿意也没有能力从国民党与共产党上百年的历史恩怨中吸取教训。他们既没有马克思主义政党的胸怀与志向，也没有大陆政府的智慧与经验，更没有14亿中国人民的坚定意志和军事实力。自惭形愧之下，自然是没有底气来与大陆进行谈判呢。台独分子悲催的是，台湾就在大陆的眼皮底下，而离美国却有万里之遥。自古以来，台湾与大陆同文同种同语言，同肤同色同习俗，想把台湾从中国分裂出去，我看还是台独分子们先把自己弄出台湾去吧。大陆与台湾是打还是谈，与美国的立场和言行直接相关联。美国希望的不是武力统一，更不是和平统一，而是两岸保持在不统不斗的状态，它好两面起绿。中国统一的进程之所以遇到这样大的困难与阻碍，与美国的阴险居心，美国对台独分子的庇护和怂恿是分不开的。但是出于对强大的共产党中国的恐惧，美国是非常想知道大陆会在什么情况下，因为什么事件的出发，发起大规模的渡海攻坚，彻底解决台湾问题。这就是美国为什么经常通过打擦边球的方式来试探中国大陆底线的原因。比如说派出军机军舰运送政客窜访台湾，派遣军事教官驻训台军等等。不仅仅是美国了，还有一帮美国的小跟班小走狗在后也在不停地试探中国关于台湾问题的底线。日本、澳大利亚、立陶宛等等，这就需要我们采取灵活的战略战术，区分主次，分化打击。对美国的试探，我们叫针锋相对。你切台独的香肠，那我就切武统的大饼，最后切光了，咱们战场上见。对那些走狗跟班，那就是要露头就打，让他们彻底的胆寒，以儆效尤。在台湾问题上的战与和，主动权绝不会掌握在别人手里。一些人想和中国玩心眼儿，别忘了中国人是玩兵法、玩谋略的走宗。好，这句话就说到这里。